今天吃寿司，男朋友给我点的，这些一共是113块多。先吃一个，哇，三文鱼，花，蘸点酱汁。嗯，好吃。这个蘸料今天特别好吃，真的特别鲜。我今天穿了男朋友给我买的裙子，对不起，我吃完再说。我一会儿要给你们展示一下他买的裙子，火炙寿司。被火烤过的这个虾更有口感，而且它上面这个沙拉特别好吃，切柳。嗯，上面那个芝士这烤感，烤完就有一种那种残留的火焰味道一样，特别香。我总结了以往的经验，这次的八哥调的不是那么辣，要每次我都得哭一场。这也是三文鱼烤过的，一半生一半熟。嗯，鱼肉入口即化。其实我觉得这些100多吧，有点奢侈。嗯，我必须得竖个大拇指，特别特别香。吃到美食的女人啊，即使是女神都不高冷了。哎呀，太多了，我有点吃不下。给你们看看我男朋友直男的审美，怎么样？还是一个满腮的小裙子，虽然我稍微有一点点胖，但是我觉得我挺喜欢的。给个双击，爱你们哟。